根據澳洲某大傳媒的報導，澳洲政府正式宣布將以最高的優先次序處理港人的移民申請，包括技術移民、投資移民以及全球人才精英的申請。與此同時，為了配合澳洲的經濟復甦，澳洲移民局新增了22個職位作為優先處理，連同之前批准的22個，總共有44個職位都會被優先處理。這一集會為大家深度分析一下澳洲政府到底葫蘆裡面賣什麼藥。澳洲的新政策對於未來想移居澳洲的港人有什麼實際的影響呢？在這44個職業裡面，你有沒有資格申請呢？以及為大家 update 一下最新港人優惠移民政策。歡迎收看 Toll TV。在節目開始之前，我又來賣廣告了。Toll TV 和經緯文化合作出版了澳洲移居的移民澳洲攻略，這一本絕對是市面上你可以找到最強的移民澳洲攻略。所有 Toll TV 觀眾只要到以下連結訂購，就可以享受到 Toll TV 獨家優惠。原價138的澳洲移民攻略現在只需要108，優惠期有限，大家很快把握機會了。书店是香港的各大书店，包括三联、商务、中华、天地都有出售的，也有提供电子书的。但是受到法律上的限制，早过是没得买的。好，广告卖完，节目现在正式开始。其实优先处理港人的申请已经不是什么新的新闻了。本台在今年的年初第129集中，破解澳洲为什么会缩沙那一集就已经有报道过。当时澳洲政府已经刻意地透过行政手段加快港人的申请了。因为当时拜登就刚刚上台，当时澳洲还没摸清楚拜登政府的方向，因此当时澳洲方面就不想搞得太明显了。但时至今日，五眼已经归位，其他国家也都已经纷纷表态。到了这个 moment， 澳洲决定放手去做，应该怎么做就怎么做。反正这些是属于澳洲内部的移民政策，其他国家老实说真的没资格在亚洲亚洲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分析一下澳洲政府最新的动作是什么，包括港人优惠计划有什么 update， 然后再来探讨一下这个被优先处理的职业名单。澳洲政府这次公布受惠人士是连 BNO 也包括在内的。早前还说是不包括 BNO 的，现在又改变主意了。澳洲政府的政策真的好比女人的心情一样，话变就变，话改就改。现在连持有 BNO 的港人也可以享受485毕业签证的特长五年期工作签证，普通是得两年。申请其他澳洲永久签证，包括技术移民、全球精英、投资移民等签证，也会得到澳洲政府当局的优先处理，即是可以打尖。你没听错，香港人是可以打尖。这个消息是由澳洲移民部长 Alex Hawk 亲口讲的。我的猜测是澳洲政府可能担心原本持有 BNO 的港人怕他们因为香港政府不批准他们申请特区护照，不让他们离开香港，因此决定连 BNO 也包括在内，以方便港人申请过来澳洲。因为现在的香港政府已经不是以前的香港政府了，在祖国的带领下已经是越来越带有中国社会主义特色、习近平思想路线的了。我相信这句说话没人会反对的，如果不是怎会有国安法和有网络管制啊。值得注意的是有澳洲参议员放料，拿到450特长五年签证的香港朋友可以在五年之后申请澳洲永居，而在澳洲偏远地区，即是 Sydney、Melbourne、Brisbane 三大城市以外的所有澳洲城市，最快三年之后就可以申请澳洲 PR。而重点是根据这位参议员的爆料，相关的申请条件细则将会在适当的时候公布。那是什么意思呢？其实他在呼应在年初移民部长 Alex 所提到的专为港人而设的 Adjust Eligibility Criteria。 听不明白英文不要紧，我讲中文。
即是专为港人开绿灯而铺路，减低对港人在工作经验以及其他条件方面的要求，让这批已经获得450,000证的港人可以留在澳洲，给他们拿到澳洲永居 PR。因为在拜登上台之后，美国政府针对中国的方针基本上没什么太大的变化，这件事是连习主席都深深明白到的。因此澳洲政府在得知大局已定的情况之下，针对港人的移民政策也因此基本上就定了下来了，就是选择性地吸收投资移民、精英、技术移民以及合资格的留学生。而我相信澳洲已经多次透露过这种 Adjust Eligibility Criteria， 因此我个人的推测是已经拿到450特长签证的朋友，恭喜你们，你们留在澳洲的机会是非常之大的。原因是澳洲受到疫情的打击，深入境移民数目在过去两年就大幅减少，因此澳洲是很需要补充新血的。我们现在来看看澳洲最新的优先处理职业名单里面有什么，看看你的职业是否包括在里面。这份优先处理的职业名单目前总共有44个职业的。这个计划的主目的是优先处理澳洲急需的职业，协助澳洲加速经济复苏。因此这份名单是可加可减的职业名单。这份职业名单包括 Construction Project Manager，澳洲的确是缺乏这一类人士的，目前澳洲的 Project Manager 的人工是不低的。会计 Accountant 包括普通会计 Management Accountant、 Taxation Accountant 都包括在内，我本身是做会计的。以我所知，澳洲目前大城市是不缺乏会计的，而且如果你没有澳洲税务经验的话，是很难找到 Taxation Accountant 的工作的。因此我个人认为会计是很快会被移除的。 External and Internal Auditor， 这两种工作我都做过的。 External Auditor 普遍的工作时间是比较长的， Internal Auditor 是需要特殊的相关工作经验的。 Surveyor 以及各式各样的工程师，目前澳洲的确是缺乏这一类的人才的，特别是 mining 矿产相关的工程师，他们的人工是不便宜的。各种的药剂师，药剂师这行这部分我是不太了解的。医护人员方面，包括医生、护士，澳洲是长期欠缺这部分的人才的。我相信全世界都缺乏这一类的人才的，特别是在疫情的打击之下，对于医护人员的需求就更加大的。澳洲也都缺乏 Multimedia Specialist Developer Programmer、 Software Engineering、 ICT Security Specialist、 Social Worker、 Maintenance Planner。 最后就是厨师了，澳洲目前的确需要更加多的厨师的。根据澳洲移民局，申请以上签证人士可以获取 Travel Exemption 的。澳洲目前是有入境人数的限制的，想了解更加多的详情的话，是可以去看第152集的。申请以上职业签证包括402临时工作签证、494、106、107雇主担保签证，是可以获得澳洲移民局的特化优先处理的。我的 conclusion 就是，由于现在的大局就已定了，我指的是五眼的方针就已成定局的，包括习主席本人也都非常清楚明白目前的局面谁都改不了。今次澳洲针对港人的移民政策也都基本上就已经定下来了，虽然提供的优惠是远不如英国，这个也都是事实，但也都算是一种优惠，包括在处理各种的技术移民、投资移民的签证申请上，是帮着港人就优先处理的。另外450签证对于港人来说也都算是比较吸引的，在第82集是有详细讲解这个450签证的申请条款和相关的要求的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看的。我是没有移民牌照的，以上的内容是纯粹分享澳洲政府已公布的资讯，本台是不会为任何人提供任何形式的移民顾问服务的。
下一步就是等待澳洲政府公布针对港人450签证申请的 PR 的细节条款，我有最新消息会马上出片跟大家分享，亦欢迎网友向我报料。香港的局势已经越来越祖国化，走得快好世界。今集就谈到这里，感谢收看 TOTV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